接到你的电话就赶过来，你怎么办？志哥，我跟我爸吵架了，他竟然还当着李家的人的面打我。他打你了？没事的，没事的啊，有我在，别怕。志哥，对我爸，我对这个家我已经完全失望，所以我决定，我要离开家。可是如果这样的话，我就不再是什么董事长的千金，我会一无所有。那你还会喜欢我吗？我当然会。我不是跟你说过吗？我喜欢的是你的人。就算你一无所有了，什么都没有了，我还是会跟你在一起的，永远在一起。谢谢你，志刚。我现在就只有你了。没事的，没事的，妈。谢谢，真没想到天天会变成这个样子。说实话，之前我倒是挺赞成妈去找田总长说清楚，可是没有想到事情没弄清楚，反而被人误了，真的是挺不值的。事情过去了就算了，坐吧。妈，我想趁奶奶和明德不在，有件事想跟你商量一下。有什么事你说。我想把孩子拿掉。莹莹，你是不是还在生明德的气啊？不，没有妈，明德对我很好，这件事情跟他没有关系。那为什么你要把孩子拿掉呢？因为我觉得这个孩子会给我带来一些不幸。怎么会呢？自从怀了这个孩子以后，我就经常做噩梦，我很害怕，我很着急，我可每个晚上我都睡不着觉。所以，莹莹啊，你放心吧，头一胎都是这样的，你以前没有怀过孕，难免会焦虑，难免会紧张。人家都说了，日有所思，夜有所梦，你呢就是烦恼太多，想太多了，所以才会常常做噩梦。你呢就让自己轻松一点，就想着你生下来的小孩一定是白白胖胖的，我们大家都会很疼爱他，很喜欢他的，这样就没事了。真的要生下这个孽种吗？莹莹，你怎么了？在想什么？我是在想，要是万一我不小心把孩子流掉了呢？孩子怎么会无缘无故流掉呢？莹莹啊，你记不记得我以前跟你说过，当初我怀鸣人的时候，奶奶还逼我喝堕胎药，那个时候都没有把鸣人流掉，孩子不会这么容易就流掉的。我只是说万一呢。不会有万一的。莹莹，奶奶最近这么照顾你，这么疼爱你，她老人家把所有心思都放在你身上，你呢就把自己身体照顾好，不要让奶奶失望好吗？啊，喂，啊，张嫂，你说什么？田峰受伤了？好，我知道了。张嫂，谢谢你通知我。
怎么了妈？刚刚张嫂打电话来说，田峰跟甜甜大吵了一架，他把甜甜赶了出去，还说田峰不小心跌伤了脚。那送医院了吗？张嫂说他坚持不肯上医院，还说腿摔断就算了。那怎么行啊？哎妈，张嫂的意思是不是想让你去看田董事长？他是这么说，可是我……妈，不用担心奶奶和明德，你去做自己的事情吧。依依，你希望我去？妈，我说的是真心话。以前的时候我对你的误解太深了，不过现在我一切都明白了，而且我从奶奶那听说，其实田董事长早就心属于你，只是奶奶不同意，所以……好了，过去的事就不要再说了。妈，我一定要说，对不起，之前我真的错了，我看不起你，直到现在我才明白，作为一个女人真的很需要一个爱她的男人在她身边守护着她。而妈呢，你为李家守寡这么多年真的很难得，所以我现在希望你去寻找自己的幸福。我相信田董事长的夫人在天之灵也会希望你们在一起，她心里不是也这么说吗？可是妈，你放心的去吧，我想田董事长现在除了听你的话以外谁都不会听的。如果他真的把甜甜赶出去了，那他现在真的需要一个人陪他。妈，不为别的，你就把他当做一个朋友不行吗？喜鹊，啊！田峰，小心，快坐下。喜鹊，你怎么来了？赵嫂打电话跟我说，你摔伤了腿，你为什么不到医院去呢？去什么医院啊？老婆死了，女儿也不听话，刚刚叫你两句，就跟我顶嘴。甚至还……唉，喜鹊，事情我都已经知道了。甜甜赶走了明德，开除了明仁，甚至还和志刚一起吞并了萧家企业。这个事情他们做得太过分了，我应该负全部的责任。哎，田峰，你要不要紧？赶快坐下。张嫂，快点拿急救箱来啊！来了。哎，让我来吧，谢谢。细心，还是那么温柔，那么会照顾人。好了，你自己走路要当心一点。喜鹊，别走，谢谢你，喜鹊。我只有看到你的时候，我心里才能够平静下来。远方曾经对我说过，他要我对你。远方说什么不重要，你不要因为他过世就变得意志消沉，你一定要振作起来。田峰，
你听我的话好吗？我听你的。还有，甜甜刚刚失去她最爱的母亲，你这个做父亲的应该要加倍的关怀疼爱她，你怎么可以把她赶出去呢？你不知道她态度有多恶劣，我不让她跟许志刚在一起，可她偏偏要在一起。你我的事情我跟她再三的解释，可是她就是听不进去，还是对你百般误解。好了，这些都不要再说了，她对我怎么样都没有关系，现在你是他唯一的亲人了。铁峰，你听我的话，去把他找回来吧。我听你的话。喜鹊，我都听你的。这些天辛苦你了。哎呀，这半个月来啊，你一会儿清醒一会儿昏迷的，可把我和小静吓坏了。小静呢？哦，小静啊，这两天有些事情要忙，我也很少见到她。这些天你都在医院里陪着我。嗯，那你快把这些天发生的事情告诉我吧。嗯，是这样的，结婚当天啊，你在公司昏倒了，被送进了医院。我一着急啊，也晕过去了。小静知道我们俩都住院的消息，就急急忙忙赶了过来，这婚啊就没有结成。什么？这婚就没有结成？那怎么行呢？那你有没有找名人奶奶、名人的妈妈去谈过没有啊？这些天来，我一直在这儿陪着你，没有时间去呀。哎呀，不管怎么样，这次是我们理亏呀。我现在已经好了，你快去找他们把话说清楚，免得人家认为我们是诚意不够。我知道的，之前啊，明人来过几次，他说他跟小静啊已经达成了共识，说是要等到你身体恢复健康以后啊，能为他们主持婚礼了，他们就结婚。好啊，我现在已经好了。哎，不管公司怎么样，我们就这么一个女儿，她的终身大事要紧啊。我知道，我知道的啊。来来来来，你要去啊？我一定会去的啊，你放心。你还有脸到我们家来？亲家奶奶，对不起，我今天来就是因为结婚那天我们家发生了重大的事情，我们夫妻俩一着急都住进了医院，弄得大家都很难堪，也害得宁人和小静没有结成婚。我才出院才知道你们又搬回来住了，其实啊，你们完全可以住在别墅的呀。住别墅？哼，我天生八字不好，住不起大别墅。再说你们小静要把别墅卖掉，你不知道？小静要卖别墅啊？我真的不知道。他说要替你们夫妻俩还债呀。还债？我们夫妻俩没有外债要还呢。这啊，奶奶你放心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们送给女儿的礼物啊一样都不会少的，请你相信我。哼，你们这门亲戚啊我们高攀不上，但是我们明人跟你们小静啊，这以后不会有任何瓜葛了。哦哟，奶奶，你怎么能说这样的话呢？那你要我怎么说？你们小静做出这么大的错事，难道你不知道？我们小静做了什么天大的事啊？你们小静把许志刚带进家，两个上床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的。我们家小静一向是洁身自爱，怎么可能呢？是啊，天底下的母亲哪个愿意说自己的女儿是下贱无耻啊？可是你们女儿确实做了这么不要脸的事情，你要不相信的话你自己回去问她。奶奶，我想这里头吧一定是有误会了。什么误会？我和明人大家伙到你们家去，看见小静、许志刚两个人抱在床上，这是我亲眼看到的，我从来没有看见过这么无耻的场面，我气得差点心脏病发作。还是不相信？不可能，
这是不可能的，我不信。信不信由你，但是我告诉你，鸣人跟小静是彻底的不来往了。鸣人和小静不来往了？这不能这样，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呢？小静怎么可跟许志刚上床？不可能啊，奶奶。你是认为不可能，可是事实摆在眼前呢。你女儿为了想要回自己的公司，甘愿自己出卖身体给许志刚。我话说得很清楚了吧？我告诉你，你回去好好的教你的女儿，以后不要再纠缠我鸣人。我鸣人以后不会跟她在一起了。我话说得够清楚了吧？你可以走了，你走吧。气死我了，气死我了。说的这一切都是真的吗？是啊，太太，许先生上楼去找小姐，后来李家的人都来了，我也不知道会发生这种事。你和先生都有病，我也没敢告诉你们。丢人，丢人，丢人。夏妈妈，小姐回来了。妈，妈，你怎么了？为什么那么生气啊？你还有脸回来？是吧？夏妈妈，你干嘛打他？说，为什么做这种丢人的事？为什么做对不起鸣人的事？你说。妈，我没有。夏妈妈，你是说小静和许世刚在房间里的事吗？连小琪都知道。这么说，这事是真的？不是。我想说的是，事实不像你想象的那样，凭小静的人格她不会这样做的。妈，你要相信我，我没有，真的我没有。小静，你爸盼着你好好的嫁给鸣人，我和你爸爸住在医院里，挂念的也是你的终身大事。可是你呢，居然做出这种伤风败俗的事，你真是气死我了！气气！好了好了，妈，妈妈，别打了，别管我，事情都没有弄清楚。难道你连自己的女儿都不相信吗？小姐，我告诉你，因为发生了这样的事情，现在李家已经不成了这门婚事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家世代清白，从来没有发生这样的事。我们萧家没有你这样的女儿，你给我走，你给我走。妈，你不要赶我走，我是你的女儿啊。妈，我没有你这种不要脸的女儿，你给我出去，出去。你不走，好，我打死你！我今天就是不是？好，我今天非打死你不可，你信不信？我打死你，信不信？小姐，你赶快走，不然我娘就会把你打死的。你别拦我，你好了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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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。
发生这样的事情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小静你要做出这种丢人的事？没事，你呢？没关系。对不起哦，害你为我挨打了。不要紧啦，我们是好姐妹嘛。可是，他们为什么都不肯相信我呢？我相信。我相信事情肯定用水落石出一天的，你妈现在气头上，你也没办法回去了，不如帮你租个房子住下吧，然后等你妈妈气消了之后，你去找你爸，你爸比较明事理，然后我们把事情的真相讲给他听，他一定会帮你接回去的。不好，我们走了，别看了，我们走了，走吧。小七啊，这个房子新是很新，可是跟小静他们家的别墅比起来，会不会差太多啊？喂，时间那么紧凑啊，能找到这样的房子已经很不容易了。我已经觉得这样很好了，谢谢你们啊。客气了。哎，小静啊，你刚刚在路上说你要找工作，是真的吗？嗯，是真的。不过好羡慕像你这样的大小姐哦，可以过无忧无虑的生活。是啊，我从小啊就是在爸爸妈妈的呵护之下长大的，等到我们家里出了事情，我才突然发现我竟然连一点点忙都帮不上。那天我看到爸爸妈妈他们躺在医院里面，他们看上去好像一下子变老了许多，我真的觉得好心痛啊。所以我一定要锻炼自己，让我自己努力地融入这个社会，以后就可以帮到我爸爸妈妈了。可是你不会说话，你这样怎么找工作啊？喂，你这个人好奇怪，你不是跟我说过吗，不要讲他的缺陷，你这个人怎么现在又提啊？可是这是个很现实的问题嘛，小静的确是不会说话，她现在要找工作，我见的每个人都看得懂她的手语啊。对啊，你说的也有道理，不过小静，我跟你说，你对电脑那么精通，做事又那么细心，我觉得他们不用你是他们的损失。没事的，我相信啊，总有一天我一定会找到适合我的工作的。嗯。哎，对了，小静，我有个朋友开了一家幼儿园，他那里会偶尔收留一些聋哑的，还有一些流浪的孩子，说不定可以把你推荐过去看看呢。好啊，谢谢你啊。不谢不谢。哎，好了好了，我们现在开始打扫了啊。我们再整理一下，看有什么缺的，再出去买。好，打扫吧。你这肯定是被小妈妈打成脑震荡了。你瞎说什么啊，刚去厨房倒水了。哦，那没事吗？哎，医生，恭喜她怀孕了。怀孕了？真的？那多久了？一个多月了。
医生，谢谢，谢谢你，谢谢。多照顾他的身体。好的，谢谢啊，谢谢啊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小静，恭喜你，你怀了名人的孩子了。太好了，那名人当爸爸了。你们都知道了。哎，不行，我要赶快把这个好消息告诉鸣人。不要，不要，我和鸣人已经彻底结束了。鸣人他亲口对我说过，从今以后我们两个互不相干。话不能这么说啊，不管鸣人做了什么决定，我觉得这个孩子怀的正是时候，说不定他是来报喜的，可以化解你和鸣人之间的误会呢。对呀，李奶奶呀，现在非常希望赶快抱个孙子。现在大嫂怀孕了，你也怀孕了，这样才叫做真正的双喜临门。爸，你去跟鸣人说。我去说啊。算了吧，我这说话一点分量都没有。我想起来了，我可以告诉我妈。你也知道我妈，我妈呀，她最爱管闲事。我想她一定有办法可以让鸣人赶快把小静娶进门的。真的吗？嗯。哎呀，王兰婶啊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你看，我把你们家孙媳妇也叫来了。哎，你不让人家坐，这多没礼貌呀！啊、哦。哼，婚也没结成，又让我搬过来搬过去的，也没有正式名分，算什么孙媳妇？王兰婶啊，你这话不能这么说。我告诉你啊，这孙媳妇儿你都是要定了。人家有了。有了。对啊，奶奶，这就是鸣人的不对了。就是就是啊，小静怀了鸣人的孩子，那鸣人难道不该负责任吗？听到你有好消息，我真的很高兴。王兰婶啊，真是好福气哦。哎，你看你两个孙媳妇啊都怀孕了，哎，这叫双喜临门。是啊是啊。小静啊，奶奶跟你说啊，人呐、啊、有钱没钱没关系，只要听到你有喜我就高兴了。哎呀，我是知道我这辈子啊是没有注定住别墅的命，所以啊过去的事情我们不要再谈了啊。嗯、啊、哎呀，王兰婶啊，哎，你怎么翻脸比翻书还快了？哎呦，去去去。你怎么说这话呢？就是啊，宝玉啊又在胡说了。人家王兰婶这是疼孙子，这么一来这喜酒咱们大家都喝定了，对不对啊？哎，鸣人回来了啊。恭喜你，要做爸爸了。哎呀，鸣人呐，你快娶萧静做老婆吧。就是呀，这到时候孩子生下来呀，也就名正言顺了啊。萧静来，鸣人呐，我看你们喜事啊，赶快办一下吧。萧静有了。办什么喜事，奶奶？这孩子是不是我的都不知道。李鸣人，你说这话太过分了吧？你说孩子不是你的，那会是谁的？鸣人，你怎么能说这么伤人的话呢？鸣人，事情要弄清楚，不要胡说八道。就是呀，鸣人，你把事情说清楚了，不然这直接关系到小静的清白呀。是啊是啊，鸣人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你告诉宝仪呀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鸣人，你那天接到电话，我们大伙跟你到萧家，看着小静跟许志刚两个人抱在床上。
所以你怀疑这个小孩不是你的，对不对？难道许志刚这个混蛋也欺负小静？哎，老公啊，这个萧静怎么会跟许志刚在一起呢？就是呀、啊，哎，明人，你把话说清楚呀、啊，还不够清楚？我奶奶刚才已经说得够清楚的了，我还怎么相信？既然你们大家都不相信我，我也不说了，我走了。小静，哎，臭小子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是啊，而且你不是在场吗？好，爸妈你们先坐，我慢慢跟你们说好不好？发生过任何的关系，他是故意设计我的。我就知道是这个畜生要害你，怎么是禽兽不如？我真的没有想到我们整理两会发生这样的事情。小静，你放心好了，我一定会找个合适的机会替咱们俩出这口气。不要了，大嫂，现在你家的人都那么相信你，你就不要做傻事了，不要再和许志刚牵扯在一起了啊。小静，明哲，你相不相信小静？我相信小静，可是莹莹，你还记得吗？就因为许志刚把车停到了宾馆门口，我就误会的那么深。更何况奶奶跟鸣人亲眼看到他们在房间抱在一块儿，鸣人能不怀疑吗？可是小静现在怀了鸣人的孩子，大嫂，你就不要再说了。谢谢你们两个过来安慰我。谢谢你们。说真的，我没有想到明人他会对我这么绝情。我失望了，我真的彻底的失望了。放心，孩子将来出生了就跟我姓萧，从今以后跟李明仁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小静，作为一个女人，自己把孩子生下来去抚养他真的很难，特别是像你现在这种情况，我希望你能好好考虑清楚。我已经不是一个小孩子了，我自己会处理好的。至于我跟明仁的事情，我已经是尽力了，能够在一起，我想也许是天意吧。我也有些累了。大嫂，你和大哥一定要好好的在一起，我走了。哎，小青，你不会是想不开吧？不会的，你们两个人一定要好好的在一起啊。你说你们干嘛那么疑心呢？把人家抱在一起就一定有什么事情吗？
我觉得这件事情一定是许志刚害的，我现在就去找他。不可以，我不想你跟许志刚再有任何的牵扯。这样吧，这件事情我会去处理的。我知道一个女人的名节有多么重要，我也相信小静她是清白的。你放心吧，我会好好劝你的。这个女人当初口口声声说爱小静，可是现在发生一点事情她就经不起考验。我跟她是没什么可说的，你好好劝她一句。我知道。那我先回家了。喂，许志刚。你找我来就是要和我谈萧静的事情。对不起，我没有兴趣。等一下，我要你去跟我弟把话说清楚。我不相信萧静会跟你做出这样的事情的。我跟萧静有没有做跟你有关系吗？嗯，那天李明仁也没瞎耳没聋的，他自己看得清楚听得明白。明德，我倒是劝你管好你自己，管好你的老婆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明颖不是怀孕了吗？也不知道她肚子里的孩子谁的哟。你干什么呢？别打了，疼死了！明德，别打了！你呀，你告诉他，他要是把我打死的话，孩子就没爸爸了。你说什么？许志刚，你太过分了！你怎么可以这么说呢？你欺负完了小静，你还要侮辱我。明德，你就算打死这种人也没有用的。我们走吧，走呀，走呀。妈的，打死我！刚才你也听到了，许志刚说话有多过分。说什么我打死他的话，你肚子里的孩子就没有爸爸。他想干嘛？想告我让我坐牢吗？明德，你又不是不知道许志刚什么样的东西，你跟他怄气值得吗？万一你真的把他打出什么事情来怎么办？分手就打了我一顿，还拿啤酒瓶子砸我的头。我现在什么东西也看不清楚。我觉得我可能是要瞎了。不会的，不可能会瞎的。你仔细看着我，你看得清楚吗？看不清楚，模模糊糊的。太太，你说我要真是瞎了，我该怎么办？你不会的，你不可能会瞎的。志刚，就算你真的瞎了，我答应你，我当你的眼睛。
你说的是真的吗？你真的愿意当我的眼睛，陪我一辈子吗？算了，算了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我不想当你的累赘，你还是走吧，你走吧。志刚，你对我那么好，在我最需要的时候都是你在照顾我，我怎么会离开你呢？我保证。